女孩第一次献舞就被皇帝一眼看中，身旁的贵妃看出端倪，担心自己地位不保，直言此女已许配给寿王。圣旨很快传到杨家，贵妃召见了杨玉环，不日就让他们举行婚礼。看着娇艳欲滴的新娘，寿王很是满意，两人度过春宵一刻。杨玉环一早醒来却傻了眼，刚才他们也一直都在这儿吗？他们一直都在这儿，他们一整夜都要在这里伺候我们。这是什么？啊，这是了事帕，用来用来……哎呀，这招让人怎么睡呀、啊？贵妃和儿子本就受宠，现在又多一个杨玉环，看到他们备受皇恩，一众皇子很不服气，扬言他们会威胁太子的地位。太子听进谗言，处处针对寿王，甚至动起了歪心思。他深夜带人床垫，不料马蹄被银丝拦断，禁军早就严阵以待，齐齐摆出了弓箭。太子立即拿出玉印，直言是父皇传唤，可私自闯宫的下场就是被极刑处死。高力士很快发现了端倪，原来太子擅闯行宫都是惠妃派人指使，为了皇帝不受蒙蔽，高力士只能据实相告。皇帝愤怒找到惠妃，可她却一副视死如归的样子。皇帝愤怒拔剑相向，幸亏被玉环双手拦住。惠妃也是为了自己的孩子才会做出那样的错事，她不敢求皇帝原谅，只想给寿王谋将来，可皇帝非但不理解，一席话更是寒人心。虽没有处死惠妃，却让她绝望自刎。小妹，在有一次马球比赛中，杨玉环奇装上阵，气势丝毫不输男儿。皇帝忍不住感叹，真是巾帼不让须眉。谁知意外牵出另一个秘密。陛下，还是惠妃娘娘有眼光，丧殿领悟以后就选她为寿王妃。不是先选定做寿王妃后才委任她领悟的吗？啊，不是，是皇帝愤怒拍案而起，即刻参与到比赛中。谁知战马意外受惊，驮着杨玉环一路奔跑，眼看就要撞上柱子，生命危在旦夕。还好皇帝奋力追上前，在关键时刻救下了杨玉环。明眼人都看出皇帝的意思，而皇帝握着遗落的发簪，满心想的都是杨玉环。得知惠妃骗了自己，更是萌生夺回玉环的想法。寿王不知哪里听的谣言，直接仗剑上殿找到皇帝。若是老子喜欢杨玉环，大可以拱手相让，他要的只有太子之位。皇帝不禁龙颜大怒，他是天下之主，天下的一切都是他的，何来交换一说？寿王独自喝得酩酊大醉，母亲双手沾满太子的鲜血，拿玉环换太子之位，更是对皇帝的侮辱。要想顺利活下去，只能献出杨玉环。为了得到太子之位，他给妻子喝下去子药，要把他献给皇帝。女人顿时腹痛难忍，趴在床上惨叫连连。他痛苦地向男人求救，可寿王依旧熟视无睹，拿妻子换太子之位，令杨玉环心灰意冷。他选择不辞而别，独自去道观修行。皇帝不久赶来探望，趁机表明自己的心意，但玉环依旧不为所动。皇帝并没有气馁，而是有空就来道观看望。玉环怎会不懂他的心意，一度故意给皇帝难堪。你是皇帝，除了用权力，你还能用什么？好，既然说到权力，朕就是大唐最高的权力，朕不日就娶了你。皇帝利用自己的权力迅速迎娶了杨玉环，让她成为高高在上的杨贵妃。然而就在新婚当晚，两人却坐得格外远。不久后皇帝就去了偏殿，杨玉环一人独守空房。不知度过几个孤独的夜晚，皇帝突然派人来，大唐要在舞场接见外来使臣。按照朝仪来说，贵妃应一同前往，可玉环偏偏耍起小性子，就是不愿陪伴左右。但为了不让大唐失礼，杨玉环还是梳妆打扮，悄悄等在了舞场。但她依旧嘴不饶人，声称此举只是不想让大唐失礼。看到盛装出席的美人，皇帝哪能不心动？可因为他之前的赌气，皇帝已经叫来了梅妃。玉环依旧不肯认输，索性让位给梅妃。可看着他们成双入对，玉环心里却极为难受。一切情爱不过都是假的，他再也不信什么誓言。为了惩罚自己，杨玉环喝得酩酊大醉。女人喝得烂醉如泥，身上衣衫尽数褪去，晃晃悠悠走进浴池，不停一人饮酒自醉。可半夜突然醒来，却发现自己躺在摇椅上，身上还盖着皇帝的衣衫。猛然间想起皇帝昨晚一直守着自己。要你不来，我才请了梅妃，你酒醒后依然想这样，朕夜夜陪你。终于亏得皇帝的真心，杨玉环忍不住笑了。他悄悄来到皇帝身后，发现他正为自己创作霓裳羽衣曲。两人不再嘴硬，终于肯真心相对。皇帝对玉环宠爱有加，就连接见外国使臣也会将他带在身边。眼看皇帝就要输棋，玉环竟私自纵口搅局。胡闹！
滚！玉环越想越气，本想去找皇帝说理，却听说他去找了梅妃。玉环耍起了小脾气，竟将御赐的红绸全部缠绕在梅妃的宫殿，而他却悠闲跑到野外。皇帝快马加鞭赶来，可玉环的心直口快竟让他无法压制怒火，两人闹得越来越僵。玉环直接策马离去，皇帝只能紧跟其后。天子颜面岂能扫地，皇帝快马加鞭迅速追上了玉环。夜间树影攒动，地上两人小憩，领略大唐天子的威风，玉环再也没有赌气。得知皇帝去梅妃那里只是为了帮忙践行，他终于明白皇帝的心意，也不再继续钻牛角尖。就算身骑白马上殿，皇帝却没有一丝责怪。以后叫我三郎。三郎。从此两人如胶似漆，他们一口承诺，只要对方只此一生，只此一世的爱。杨玉环受到万般宠爱，成为大唐最高贵的女人。然而好景不长，安禄山起兵造反，大唐陷入危难之际，寿王主动请缨剿灭叛贼，却不幸战死沙场，皇帝不得不撤离长安，来到马尾坡暂避。谁知太子居心叵测，竟在30里外按兵不动。陈学礼趁机发动兵变，不但杀了杨国忠，还要取杨贵妃的性命，否则保护的就不是皇帝，而是大唐。皇帝说什么都不肯处死玉环，并亲自写下退位诏书，决定与他共赴鸿蒙。但玉环不想皇帝为难，纵有万般不舍，也只能选择自我牺牲。他偷偷服下毒药，与皇帝最后温存一次，便拼死给自己套上了白绫。能死在心爱之人的手里，玉环再也没有遗憾。可笑的是，即使付出了生命，也没能保住夫君的地位。